这一讲我们继续留在武帝征和2年，观察这一场影响深远的巫蛊之祸。江充领受皇命，成为侦查并肃清巫蛊之祸的总负责人。那么问题来了，这种案子应该怎么查呢？参照刚刚发生的公孙敬胜案，之所以巫蛊事发，是因为有朱安氏的检举。不管朱安氏是耳目灵通，准确知道甘泉宫池道地下埋有人偶也好，还是人在狱中也能指使同伙临时去栽赃陷害也好，总之口供和证据完美呼应，让公孙敬生百口莫辩。接下来到底该牵连多少人，哪些人，就全凭执法者的心情了。而在江充手里并没有控制住像朱安氏一样的人可以提供这样的口供，那么他到底该怎么找线索呢？如果我们认定江充打从一开始就憋着坏要拿巫蛊为由害死太子刘据的话，那么查案风格也就不问可知了，栽赃陷害呗。但如果江充并没有这个意图，只是像当时的很多人那样真诚地相信巫术，进而相信武帝的病症完全符合巫蛊作祟的特征呢？事实上，江充的侦破思路和现代刑侦方式是一样的，专业问题请专家来做外援。用巫蛊害人是一个专业性很高的事情，很有必要请巫师来协助办案。江充请来的是所谓狐巫，胡人当中的巫师。为什么特意请来一位狐巫？在《汉书》的古代注释里边，张燕推测过江充的动机，说江充看中的应该是胡人和汉人语言不通，便于保密这一点。这个推测的合理之处是，汉人当中确实有不少巫术专家，甚至还有御用巫术专家。太朱元年，也就是颁行太初历的那一年，为了西征大渊，武帝指派丁夫人和洛阳于初等人大搞仪式，诅咒大渊和匈奴。这位丁夫人姓丁，名夫人，是个男人，祖上是大汉开国功臣杨都靖侯丁父。丁父有可能有越人血统，但即便他真是越人，到了丁夫人这一代早就彻底汉化了。至于于初，他的职位叫做方士侍郎，顾名思义，他是方士出身，到武帝身边做了郎官，但主营业务应该还是方术，所以才会在大战开始之前和丁夫人他们一道给大渊和匈奴下诅咒。司马光排斥怪力乱神，在《资治通鉴》里没写这些事，所以我们有必要脑补一下。武帝时代是个巫术盛行的时代，武帝身边就聚集着一大批巫术专家。其实像邵翁、栾大、公孙卿、永之他们都是这个系统里的，所以我们也不难理解武帝的担忧，各种巫术自己就没少搞，甚至有可能比任何人搞的都多，难道别人就不会用同样的手段来对付自己吗？尤其是人老了，仙丹还吃多了，各种稀奇古怪的毛病自然呢都会找上来了，时不时这儿疼那儿疼的，就难免疑神疑鬼。江充这边既然有了专业人士的协助，办案就容易了，又是绝地找人偶，又是侦查有谁在夜间偷偷搞巫术仪式，事关皇帝的生命安危，手段强硬一点当然是应该的。于是乎抓到嫌犯就是严刑拷打，反正不得到满意的答案绝不罢休。这样一来，被捕的老百姓你栽赃我，我栽赃你，而罪名一旦成立，就是连坐灭族的结果，因此前前后后杀了几万人。事态发展到这一步，让我们关注一下重点。江充办案已经办了相当一段时间，问罪处斩的加上连坐灭族的都有几万人之多了，但是嫌犯仅仅局限在普通百姓这个范围里，不要说并没有直指太子刘据，甚至连皇亲国戚和政府官员们都没有被牵连进去。那么抓了这么多案犯，杀了这么多人，案子什么时候才是个头呢？答案很明确，这个时候如果武帝的病情好转，甚至自愈的话，江充应该就算办案成功，接下来就该等着加官进爵了。但是武帝的病情看样子并没有任何好转的迹象，这就意味着江充办案不利，别看杀了那么多人，却并没有抓到元凶。那该怎么办呢？没有办法，只好继续查下去，继续杀下去了。
武帝这边呢，疑心病特别重，怀疑身边的人都在用巫术害自己。武帝既然有了这种心态，那么被怀疑的人就注定是百口莫辩了。《汉书》接下来的记载是，江充探查到武帝的心态，于是声称宫中有蛊气，查案就让查到了皇宫里边。到底什么是蛊气，史料当中并没有解释，我们就理解为巫蛊手段所产生的神秘气场好了。但问题还是老问题，江充声称宫中有蛊气，这可以是一个事实，而江充是不是探查到武帝怀疑身边人的心态，即便探查到了，这是不是他声称宫中有蛊气的原因，这就纯属主观判断了，并不属于针对事实的客观记录。属于事实层面的事情仅仅是这样几件。第一件，江充杀了几万人，但武帝的病情依然不见好。第二件，武帝疑神疑鬼，怀疑身边的人用巫术害自己。第三件，江充声称宫中有蛊气，查案查到了皇宫里边。试想一下，就算江充是一名真诚且无私的查案负责人，当案子查到这一步的时候，怀疑的对象也一定会从民间转入宫廷内部了。首先查的是武帝当时所住的甘泉宫，这也是合情合理的。江充查得很仔细，甚至把武帝御座下面的地面都刨开了，一无所获之后，这再转战到后宫。查案查到这种程度，确实有一点旷古烁今的感觉了。要知道，皇帝的后宫向来都是被严防死守的，男性只有宦官才可以出入，怎么可以容许外臣进进出出、翻箱斗柜呢？当我们理解到了这一层，就不难想到江中一行人的到来，在武帝的后宫到底能掀起多大的波澜。江充首先从那些不受武帝宠幸的女人查起，这倒无可厚非。假如真有巫术，可以在不动声色间远距离置人于死地的话，不知道有多少男人会死在那些因爱生恨的女人手里。而在江充进入宫廷，由外围而渐渐进入核心的这个过程里，只要哪一天武帝身体康复，事情其实就可以结束了，没机会牵涉到太子和皇后身上。我们从常情常理来看，如果把我们换在江充的位置，肯定会盼星星盼月亮，就怕武帝赶紧康复，让自己可以顺利交差。大概率上并不会以好整以暇的心态，从外围的平民百姓慢慢的查到宫廷，再慢慢从宫廷的外围人士查到核心人士。我们不得不想到，如果查到了核心人士的头上，并且顺顺利利的把他们杀掉的话，如果武帝的身体依旧没能康复，那么下一个该死的就只有自己，不然还能去查什么人呢？天各怜见，只要一天武帝的身体不能康复，江充就只有继续查下去，杀下去。江充就这样走上了不归路，查着查着，终于查到了皇后和太子头上。汉书的记载是，江充开挖太子宫的地面，挖出了桐木制作的人偶。让我们再一次关注事实，在太子的住处挖出了巫蛊诅咒用的人偶，这是事实。至于人偶是太子预先埋的，还是江充派人栽赃的，这就说不清了。假如当事人不是太子刘据，而是其他什么人的话，就算明知能被栽赃，也只有认栽，全家老小乖乖去死。但太子毕竟是太子，或多或少还是有选择的，他必须问自己一个问题：我该怎么办？如果是正常人从常情常理来想这个问题的话，那么答案很明确，不是说虎毒不食子吗？那就赶紧上甘泉宫，抱住亲爹喊冤，赌咒发誓自己不会做这种勾当，再把自己的娃儿，也就是亲爹的小孙儿一起带上，哭就是了。事实上，后人看待这段历史，往往真是这么想的，而在当时，太子刘据却并没有这么做。太子向老师石德征求意见，石德生怕自己受牵累，被一道杀了，于是献计献策，劝太子伪造武帝指令，缉拿江充。石德顾虑的是：一，太子和甘泉宫内的武帝已经失去了联系，武帝到底病情如何，是生是死，太子一无所知，所以很难说江充的手段不是奸臣弄权，
就像秦二世矫诏杀死扶苏一样。第二，人偶确实被抹出来了，不管是真是假，反正太子已经是百口莫辩了。石德的动机到底是什么？是不是真的因为怕自己连带被杀，才撺掇太子和江充对抗？这就属于主观推测，无关于客观事实了。客观事实仅仅是石德确实做出了这样一番分析。那么问题是，如果我们设身处地，就站在太子刘据的位置上，我们会怎样理解时局？会不会认同石德的这一番分析呢？我们下一讲再见。